师傅，我们去看漫画书。老师不公平，分成边境，边疆我多少个心情。不公平，王子，别那么幼稚，你们都是我的孩子。看别人不顺眼，要调整自己。接受养不好，太容易生气。老师，老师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教我们生活能力，数学和国语。老师。